迎来到今天的健康世界报，好看来抱抱。那我是今天的主持人星星。但当我们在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你会听到别人的磨牙声、咬牙声、打呼声，让你睡不着觉吗？那为什么会有这些声音出现呢？今天很高兴我们请到了中医师谢医师来为我们讲解。谢医师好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谢医师，那想问一下，说会有这些声音出现，是因为我们的身体哪里不好吗？是的，像这磨牙声啊、打呼声，其实最困扰的通常都不是当事人，而是枕边人会不堪其扰。那么这些磨牙声、打呼声的原因是什么呢？好，首先我们提到了磨牙声，那有人会说磨牙是因为平常工作压力太大，或是白天情绪很焦虑、紧张，没办法放松，所以晚上睡觉的时候会不自觉地产生这种磨牙动作而发出声音来。那么打呼声呢？打呼声呢，在现代医学他们提出看法是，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所导致的出现的打呼声。那这样子会让我们睡眠品质不佳，所以早上起床的时候呢，会注意力没办法集中，或者是怎么睡都还是觉得很累，睡不太饱。这些会严重的影响到我们的生活品质。好的，那关于这两个发生的原因呢，其实都是一样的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我们的肩膀、脖子的肌肉群太过紧绷的关系，因此呢，会导致我们的五官的肌肉周边肌肉比较紧绷，而产生这种打呼声或是磨牙声的情形出现。所以在治疗上方式呢，我们可以先选用一些比较好睡的枕头，不要睡太高，不要睡太硬。这样子呢，可以有效放松肩膀、脖子的压力。第二个呢，是平时可以适当的按摩自己的肩膀、脖子来放松肌肉。那最后一点比较重要，就是因为现在大家都常吹冷气或是电风扇等空调设备，因此注意不要让自己的背部直接对着这些空调去吹，这样子也可以让肩膀、脖子的肌肉不会那么僵硬，而可以降低这个磨牙、打呼的声音出现。好的，所以会发生磨牙、打呼，甚至有咬牙声呢，都是因为我们的肩膀肌肉群太紧绷了。好，所以一定要适时的放松一下我们的肩膀肌肉群。滑手机啊，这些现代人经常做的事情呢，是一些不好的习惯，也要慢慢的去做到改善。好，那我们以上就是今天的健康世界报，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如果你有想要询问我们任何关于健康的问题，欢迎扫描 QR Code 或者是在影片下方告知我们哦。